跟大龄女生谈恋爱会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38岁的已婚男士跟我说起了一段他的往事。33岁那一年呢，他跟一个女同学在同学会上重逢了。早年读书的时候他们两个人关系特别的好，于是他们现在很快就坠入了爱河。原本来说呢，这样的关系应该是恋爱谈得很顺利才对，可是呢跟这个女生谈了1年多他自己真正的体会到了跟大龄女生谈恋爱是一个什么样的滋味。她呢是一个非常强势的女生妥妥的公主病，只要一吵架就撂狠话如果你跟我分手了，我分分钟能找到一个更好的，有的是人追我，想嫁随时都能嫁，以前那些追我的人条件好得不得了，我不是也没同意吗？不是富二代就是官二代等等之类的话她还特别爱提及她的前任说人家多么多么优秀我觉得吧，她的这些话大部分都是在自我安慰。其次呢，就是她的消费我真的是也接不住高档化妆品、名牌包包样样俱全，我觉得这就不像一个能过日子的女人，因为她有一点积蓄嘛动不动就跟我来一句，哎呀，我花自己的钱想干嘛就干嘛嘛，你管得着吗？实际上呢我们出去约会什么的，她就没有掏过1次钱，天天的非常的虚荣，求婚必须去希腊拍婚纱照呢必须去南非度蜜月呢一定要到北欧。我跟他解释嘛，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因为工作非常忙，他听不进去，然后他就得出了一个结论说我把工作看得比他重要我真的是没有办法反驳，从来都不会换位思考，只要是违背他的意愿那就是不爱他或者是不够爱他。我就反问他，那你做过什么事情来证明过你爱我呢？结果他立马就答不上来了。还有她的那一群少女闺蜜个个都很假，明明就是找不到接盘侠了，对外呢就说他们不想将就就说呢是因为自己太优秀了那人家那些结婚早的就是将就的，就是不优秀的我就不知道他们凭什么觉得自己很优秀呢跟刚毕业的小姑娘比，月薪好一点就是优秀吗？满脑子都是不切实际的幻想完全活在偶像剧里还特别的双标，整天呢就标榜他们经济有多独立，生活有多么没有负担但是呢却让我一个人承担所有的开销我承担也行，但是你能不能做点家务呢？能不能周末的时候好好做顿饭呢？他说他不想当保姆他做不到一到要搞家务的时候他就要男女平等一说到出钱的时候呢，那就是我一个人来扛，只要发生了矛盾就是一副很任性的样子绝不妥协，绝不低头，一定得我来缓解矛盾，并且最后呢结果都是一样的，必须是他是对的。但是呢要说理解、包容、换位思考这些词儿在他身上完全看不到，非常自我，他的感受很重要他答应我的事儿呢十有八九是可以做不到的但是我答应他的事儿一件也不能变卦我不相信他未来真的能成为一个好妻子、一个好媳妇儿，甚至是一个好母亲。我现在的老婆比我小8岁孩子都3岁了，我过得很幸福而他呢听说还是一个人单身这种大龄剩女是不是全都这样有没有例外的呢？咱到评论区讨论讨论。关于谁做家务这个你怎么看呢？男生31岁女生26岁，两个人在相亲平台认识的，几乎是一见钟情，双方呢都喜欢的不得了2周就确定了关系这也算是神速了对吧？3个月呢见了家长，于是两个人呢就搬到了一起住打算婚前呢磨合一下。这一磨合就磨合出问题了就在同居3个月之后他们吵了最后一次架，砸了最后一次东西，女生最后一次哭着跑回了娘家，而男生呢再也没有最后一次去挽回她了。就这样日子一下子就平静下来了。1个月之后，女孩呢没有等到男孩任何的信息，也没有任何的消息。这时候她的气也消了开始各方打听男生的情况。她似乎预感到他们可能已经结束了，但是她又不甘心，因为这段时间以来男生对她挺好的要说在亲密关系中的几大要素，男生都是做到位了的：爱情、物质、关心、体谅和陪伴。甚至呢家务事多半的时候都是男生在做每天下班回家几乎都是男生在做饭，他经常半夜要吃东西人家也会起来给他安排上，真正的是把他当个小公主在宠爱可是呢花无百日红人无千日好。就后来呢有1-2周男生工作上有一些事情需要经常加班，基本上没有时间在家里，回来的也很晚，特别的累躺下就想睡。那家务活呢，这个女生呢勉强支撑了几天，受不了了，说自己讨厌做这些事情。就这样一来家务活就没人干了呀。最后他们俩大吵一架之后就出现了前面女孩回家的那一幕
我认为哈，人家男生愿意做这些是爱你的表现，那你什么都不做，你让他累着，是你爱他的表现吗？关于家务事到底应该谁来做，网友们来聊两句吧。相亲现场哈，总是这么狗血的吗？27岁的姑娘跟30岁的小伙相亲哈，刚刚坐下来，相互寒暄之后，两个人就有点找不到话题了。然后这个姑娘呢就灵机一动哈，那就跟那些视频里拍的哈，真是一模一样的哈。说那咱俩都是来相亲了嘛，要不然就说说条件，说说要求吧。要不你先来吧。于是呢，男生就开始说自己嘛哈，说那个自己现在在租房子住哈，也不太喜欢开车，上班呢坐地铁挺方便的，工资大概20万哈，就这些吧。然后自己呢想找一个不物质的姑娘哈，性格好一点的，能一起同甘共苦的，能过日子的。女生听到这儿啊，脸色就不太好看了啊。她说不是吧，媒人明明跟我说你条件特别好，是个富二代，怎么你们俩说的不太一样呢？我倒不是说我非得找个富二代，但是咱们得诚实一点吧，实话实说不行吗？要是连这点诚意都没有，那还大老远跑来相亲干什么呢？要真是这个条件的话，我觉得咱们俩可能不太合适。于是男士说那抱歉哈，我的别墅呢是在郊区有500平，上班因为太远了，所以在公司附近租了个房子住，方便嘛。我的车呢是劳斯莱斯，但是现在在单位上班不太方便那么张扬，而且租房子呀离单位特别的近哈，没有必要开车，地铁2站就到了，也很方便的。收入方面的话呢，工资就是这么多，家里的公司呢也有个职务，所以1年大概有200多万的收入。这个时候这个姑娘她的脸色才正常了。于是她就说那我自己的话呢是普通工薪阶层的家庭学历呢是硕士，收入跟你呢是差不多的，我的条件呢就这样哈。我的要求呢跟你说一下吧。第一呢，我结婚的对象呢必须在北京有2套以上的房产，婚前呢其中1套要加上我的名字，另外1套呢最好是以后父母退休了也可以过来生活，可以来住一住的。第二呢，我们老家那边呢彩礼是50万，婚礼呢是男方来操办。第三呢，婚后你的工资卡得交给我来管，家里的资产呢我也要参与支配。第四呢，我不太擅长家务，最好婚后可以有保姆管理家务事。第5呢，他还没说到这一条哈，男生就开始打断他了，说我觉得你的这些要求呢我都能办得到，但是我有点犹豫哈，我想冒昧的问你个问题。女孩就很自信的说了什么问题你说吧。男士说，请问你的这张脸整的时候花了多少钱最近有个95年的女生去年跟一个90的男生相亲之后呢，双方都觉得不错愿意跟对方继续接触和交往。这差不多1年快过去了我也没有怎么跟进他们俩，原以为他们挺顺利的都1年了嘛，也该谈婚论嫁了。可是就在上周女孩和男生分别给我打来电话了，先是女生打来的，我以为呢给我报喜来了，结果并不是分手了。于是我就问了一下原因，女生说这个男生打算带她去见他的爸妈，本来是件好事儿，可是他拒绝了，因为他对男生意见非常大。他说跟这个男生要了多次体检证明，这个男生一直就没当回事儿，一次也没有给过他。他说现在在外边太不卫生了，有一个朋友因为见面吃了一顿饭就感染了螺旋菌，有的病通过口腔也是能传播的。然后呢，这个男生1年当中有大半年都在外面出差，几天才跟他联系一次，也没有给他花过什么钱。有一次买了个礼物还是个假货。而且呢，他觉得这个男士说家里条件多好多好，但是自己并没有真正的了解他们家的财务状况。他要求男生提供家庭资产证明给他。我就问他，那这都1年了，你们俩的关系到了哪一步呢？有没有实质性的一个进展？我问的问题你们懂的结果这女孩说，她是坚决拒绝婚前性行为的，连接吻都没有过，她认为很不卫生，并且要求男生每年给她提供1次体检报告。她认为2个人都走到了相亲这一步了，就别搞什么花样什么形式了，就平平淡淡的该结婚就结婚就行了。我听完心都凉了一大截，难怪会分手，有这样谈恋爱的吗？明摆着就是不喜欢不爱，连谈恋爱的套路都懒得走一走。但是呢又怕耽误了自己不得不结婚了。我觉得我要是这个男生，可能我早就放弃了。
但是啊，人家男生还真是很尊重他的想法，愿意继续推进关系。虽然男生后来跟我解释了那个假货啊是被他的朋友坑了，我还是能理解这个男生的，你们觉得呢？现在真的啊有这么个现象，不管是社会上还是在相亲市场上，突然流行起来这么一种方式啊，就是在谈恋爱初期的时候，男生啊会偷偷的去查女生的开房记录，或者呢有同居时太长的，一般男生啊就不太接受了。他们觉得女生婚前同居跟二婚相比是差一张结婚证而已，而女生也会要求男生提供体检证明来判断这个男生的人品如何，会不会有什么病，是不是一个健康的状态。特别是这种拒绝婚前性行为的女生啊，就会有这样的一个需求。你们觉得这样做好不好呢？现在啊，结婚率低，其实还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就是现在啊，适合结婚的女人呐，真的是很少的。你看啊，有一大部分的女人呐，成天的做梦，想嫁个大老板，找个有钱的人，过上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少奶奶生活。那普普通通的男人怎么会被他们放在眼里呢？他们自己真的赚不了几个钱，但是成天啊事儿特别多啊，心比天还高。最可怕的是那些女人还超级的自信，觉得是男人降低了他们的生活质量。难道你以前是公主还是富豪的女儿啊？我自己也是个女人，我都不会替这样的女人说话。他们自己啊一个月也就挣2-3千，还瞧不上人家一个月挣好几万的人。那么还有一种女人啊，她们呢自己有自己的事业啊，也非常优秀，物质条件也很丰富，她们就希望找一个比自己更强大的男人，觉得才对得起自己的优秀嘛，才对得起多年的奋斗嘛。但是啊，他们又多少有点强势，而且年龄还大。优秀的男人只想找青春靓丽，哪里会找这种人老珠黄嘛？而且还有最关键的一点就是，现在的有些女人已经完全丧失了作为一个女人的功能了。她不会做饭，不会做家务，她还不想生孩子养孩子，也不会照顾老人啊，也不会照顾老公。大小姐的脾气还不好，动不动就闹离婚，成天就琢磨一件事儿，老公给我多少零花钱，你给少了就是你没本事，瞧不起你。娶了这样的女人呐，一旦有了孩子，你就会发现你真的是娶回来了一个祖宗啊。有的男人真的是啊生不如死，其实这些女人真的不知道，如果没有了这些男人，她可能连饭都吃不上。那你就说这样的女人现在越来越多，男人找这样的来干啥？难道就是为了娶一个连孩子都不愿意生的女人回来供养着吗？现在的男人啊，不光得会挣钱，你还得会干家务活，你得懂浪漫，会幽默，真的太累了。所以现在的年轻人他就不想轻易结婚了嘛。你们说我说的对吗？现在啊，结婚率低，其实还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就是现在啊，适合结婚的女人呐，真的是很少的。你看啊，有一大部分的女人呐，成天的做梦，想嫁个大老板，找个有钱的人，过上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少奶奶生活。那普普通通的男人怎么会被他们放在眼里呢？他们自己真的赚不了几个钱，但是成天啊事儿特别多啊，心比天还高。最可怕的是那些女人还超级的自信，觉得是男人降低了他们的生活质量。难道你以前是公主还是富豪的女儿啊？我自己也是个女人，我都不会替这样的女人说话。他们自己啊一个月也就挣2-3千，还瞧不上人家一个月挣好几万的人。那么还有一种女人啊，她们呢自己有自己的事业啊，也非常优秀，物质条件也很丰富，她们就希望找一个比自己更强大的男人，觉得才对得起自己的优秀嘛，才对得起多年的奋斗嘛。但是啊，他们又多少有点强势，而且年龄还大。优秀的男人只想找青春靓丽，哪里会找这种人老珠黄嘛？而且还有最关键的一点就是，现在的有些女人已经完全丧失了作为一个女人的功能了。她不会做饭，不会做家务，她还不想生孩子养孩子，也不会照顾老人啊，也不会照顾老公。大小姐的脾气还不好，动不动就闹离婚，成天就琢磨一件事儿，老公给我多少零花钱，你给少了就是你没本事，瞧不起你。娶了这样的女人呐，一旦有了孩子，你就会发现你真的是娶回来了一个祖宗啊。有的男人真的是啊生不如死，其实这些女人真的不知道，如果没有了这些男人，她可能连饭都吃不上。那你就说这样的女人现在越来越多，男人找这样的来干啥？难道就是为了娶一个连孩子都不愿意生的女人回来供养着吗？现在的男人啊，不
不光得会挣钱，你还得会干家务活，你得懂浪漫，会幽默，真的太累了。所以现在的年轻人，他就不想轻易结婚了嘛。你们说我说的对吗？现在的男生啊，他们出来相亲啊，已经达成了几条共识，你们知道吗？反正他们现在大家都在这么做啊。首先呢，相亲第一次出来见面啊，不会全部的消费都自己掏钱的，不管这个女生多漂亮，她有多喜欢，只要是遇到那种非要吃大餐、逛商场的女生啊，他们一定会想办法撤离现场的。第二条呢，交换联系方式之后，这种回消息特别慢的女生，比如说上午发消息，晚上才回，那这个呢，直接就会删除的。大家都很忙，行就行，不行就下一个呗。现在的男生每天工作也很忙啊，女生还希望他主动花时间跟你聊天，那人家也主动了，但是你呢，还要端着那个架子。他如果真的很会哄女生，他有这个功夫的话，他生活中不早就脱单了吗？所以女生啊，也想想啊，你们那些慢热呀、矜持啊，可能现在真的不太管用了。你不行，不主动，人家马上就换下一个了。第三条啊，两个人聊天聊了很长时间，但是这个女生啊，就是很难约不出来，约了3次都不出来，那直接就拉黑删除，谁也不想给谁做备胎的，没有那个功夫给你耗的。第4条就是约会了3次还不肯确定关系的，你约他他也不拒绝，送礼物他也收，虽然这样，但是人家就是不跟你推进关系啊，这种女人啊，赶紧删除。那明摆着就是把你当成了饭票啊，提款机，反正他自己又不吃亏，对吧？第5条，确定关系之后3个月还没有打算见父母的，果断分手。要知道你们都来相亲了，就别整那些复杂的东西，行就行，不行马上就下一个，没有必要浪费彼此宝贵的时间的，你说对不对？最近一个42岁的未婚男人，他的一番话真的给我震惊到了。我们在闲聊的时候呢，聊到了婚姻这个问题，我就很好奇，我就问他，我说你都这个岁数了，怎么还不抓紧找一个赶紧结婚呢？你不着急吗？父母肯定也得老催你的是吧？结果你们知道他怎么跟我说的吗？他说我都已经这个年龄了，该经历的我都经历过了，现在越大我越不想结婚，一个人生活都习惯了。说实话，生活中除了生孩子这件事情，我真的什么都会，洗衣服、做饭、收拾屋子，出去挣钱，缺女人也不是找不到，不一定非得结婚啊，找个合适的呢太难了，索性我就放下了，随缘吧。他说其实我也是不想背负压得人喘不过气来的车贷和房贷，懒得在每一个节假日想着办法去给对方制造惊喜浪漫。说实话，现在的女人太难伺候了，我也不缺个祖宗啊，我不想一边辛辛苦苦的上班，我还要担心自己要是不够努力的话，老婆会不会嫌弃我跟我离婚啊？我也不想夹在我老婆和我老妈之间受气，更不想一边孝顺父母，一边还得考虑传宗接代。而且呢，有了孩子之后，还得拼了老命给孩子买房买车，等孩子长大了，我也老了，接着我还得操心孩子的婚事，我还得帮忙给他带孙子，重复着老一辈的生活方式，我自己能享受几天美好生活呢？自己一个人生活多自在啊，饿了就吃，困了就睡，想打游戏我就随时打，没有老婆管着，也没有孩子缠着我，钱多我就多花点，没有钱我就少花点，一个人吃饱了，全家都不饿。那我就问他，我说那你想过你老了以后怎么办呢？你一个人，别人都在享受天伦之乐，你呢却是孤孤单单的一个人，回到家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万一你生个病，谁又来照顾你啊？你知道他怎么说的吗？他说等我老了，那都是几十年以后的事情了，社会养老服务啊会更完善的，那个时候我可以选择居家养老、抱团养老，或者呢我就去养老院，都能解决问题。现在这个社会啊，你不能去指望儿女能给自己养老，还得靠自己，婚姻的意义真的不大了。那我听完他说的这一番话，倒吸了一口凉气啊！要是大家都这么想的话，那我不得失业了吗？那对于他的这一番观点，你赞成吗？现在有很多大龄剩女啊，真的是被现实打脸呀。
真的你会觉得呀，又可怜又可恨。在北京、上海这样的大城市里，将来啊，会有越来越多的女孩真的嫁不出去的。你先别急着反驳我，大龄女生看到这儿可能也很想骂我，但是啊，很多案例证实了大龄剩女啊，她们有一些共性，基本上有这3点啊。第一，太挑了；第二，太毒了；第三呀，情商太低了。你看完了，要是觉得我说的不对啊，你再喷我。就拿我这儿前几天来了一个33岁的大龄女生啊，她的案例来讲，其实她长得还可以，颜值呢能打个7分吧，在体制内上班，月薪呢有1万多。那天她来我这儿见了一个82年的男人，离异的，但是年薪1000万啊，非常优秀的男士。出来他就马上跟我反馈了，说这个男士啊，他没看上，感觉对方没有什么眼缘，虽然有钱，但是年龄太大了，还离异的。想当年啊，自己20多岁的时候，那都是些富家弟子啊，跟他相亲，基本上没有看不上他的。所以啊，如果自己找个这样的呀，觉得很亏，带出去也没有面子，他觉得自己还没有沦落到要找一个离异的，长相也看着不太喜欢的，年龄还那么大的男人。我说，那你怎么不想一想，一个年龄没有这么大，未婚的，年薪1000万，而且还能让你看着有点感觉的男人，可能你也不是人家的菜了。他想了想说，哎，现在年龄一年比一年大，也不好找，要不我就跟这个人处一处试试吧。但是没有想到的是啊，这个女士啊太自信了，男士这边根本就没有看上她。男士跟我说啊，这位女士啊聊天啊让人很不舒服，一坐下来就问她为什么离婚的。男士呢简单说了离婚原因之后啊，他立马就追问，那这几年你又谈了几个呢？然后为什么又分手了呢？你看看啊，第二个话题呢，他就是问房子有多少套啊，都在北京什么位置啊，年利润大概是多少啊，还问男士半年内有没有结婚的打算。你说你都没有看上人家，还问这么多东西干啥呢？这个就是他的情商了啊，真的情商太低了，完全不顾及对方的感受。他问的这些全部都是很隐私的问题，这就是一个女人啊，她读惯了，她的这种思维呢是顾及不到别人的感受的。这一系列的提问问的男士很尴尬，实在是反感的不得了，还怎么跟他有下文呢？这些大龄剩女的通病就是挑了收入挑颜值，挑了颜值挑学历，挑了学历挑资产，挑完这些他还得挑性格，然后呢他们好不容易挑了个满意的，结果人家看不上他，不然就是相处起来太累了，因为他读惯了，他们都是以自我为中心，往往啊情商很低，不会说话不会处事，关键的是他们还是小姑娘心态谈恋爱，要男人追要男人宠，自己呢又不主动还很作，所以啊处处都失败。你们觉得这样的他们还嫁得出去吗？我有车有房能赚钱，我还要男人干什么呢？但凡说这话的人哈，我一听你说这话我就知道啊，你的认知实在是太肤浅了。照你们的这个说法啊，这个意思就是啊，你要找个男人要个婚姻，就是因为你什么都没有啊，没房没车没钱，所以呢你才要一个男人来供养你，是吗？你要老公是因为你吃不起饭了吗？住不起房开不起车所以你才要个老公吗？我告诉你啊，真正硬气的女人呐，根本不会像你们这样说，他们会说，我有车有房有钱，我什么都不缺，我也要男人，我也要婚姻。我们要男人要老公是因为我们什么都不差呀我不会因为他有钱而嫁给他，我也不会因为他有房有车而嫁给他。我告诉你啊，我比他还有钱，我开的车比他还好，我住的房比他还大，我只是因为我爱他而嫁给他。如果有一天他没钱了没事业了，我会硬气的说，没事的老公，钱没有了咱可以再挣，你没有了我还有。我能硬气的跟他站在一起，捍卫我们的婚姻和爱情，而不是为了几斗米而折腰，我去选择一个男人，选择一个婚姻，对吗？大家说呢？我问大部分男生一个问题啊，你为什么宁愿在家里打游戏，也不愿意追女生？你们的回答一定是，我为什么要追啊？喜欢就在一起呗，不喜欢就拉倒嘛。追女生太累了好吗？我还要花钱花的钱还不一定有结果。那既然这样，我为什么还要追还要付出谁想当那个大冤种谁就去最近我还听到了一个这样的推理，他是这么说的不愿意追女生，那这个女生得是谁这里边有一个因果关系。
比如说你过生日，你爸给了你100万做礼物啊，那这件事里边呢，不是因为有一个人给了你100万，所以他是你爸，而是因为他是你爸，所以他给了你100万。那秦始皇统一6国，不是因为他是秦始皇，所以他统一6国，而是因为他统一了6国，所以他叫秦始皇。比如你就职的公司出现了财务危机，你会拿出自己的积蓄去赌那个黑洞吗？你肯定不愿意。所以男生为什么要愿意为那些跟自己没有任何关系的女生去不计回报的付出呢？所以你要知道，不是因为他付出的不够，所以你跟他没有关系，而是因为你跟他没有什么关系，所以他才付出的不多。大家赞同他这个说法吗？来，我们评论区聊一聊。一个人的条件就能让你很幸福了吗？答案当然是否定的呀。93年的一个女生看了一个又一个男生的资料挑来选去的都不太满意。他不是太高了呢，就是人太瘦了不是工作不好呢，就是收入不够，不是房子太小呢，就是负担太重了，不是没眼缘，就是没感觉。总之呢，没有任何一项短板他是能接受的。我就很纳闷了我就问他，难道所有的条件都满足你了你就能幸福了吗，姑娘？这个时候他才抬起头来，很茫然地说，我其实也不知道该怎么选才对所以呢，我只能从这些外在条件上来做一些判断。那我就跟他说一个女人，你找什么样的男人结婚才是对的呢？才能得到幸福呢？其实不是他的长相决定的，对不对？也不是他的财富决定的，对不对？能决定你婚姻是否幸福的，一定是他这个人有没有责任心，是不是个有担当的人，人品好不好，事业心强不强，对你怎么样他的家庭观念如何，他的原生家庭是否和睦幸福，在你需要他陪伴的时候，他能不能在你身边，在你出现问题的时候，他能不能帮你解决，在你情绪不稳定的时候，他能不能安慰你，在你生病的时候，他能不能照顾你呢？在你失败的时候，他是不是能够支持你，理解你？还有一点是最重要的，他的人品是否对你们的婚姻有忠诚度，他的教养能不能撑得起你们的生活中所有的摩擦？他是不是一个懂得去解决问题的人？一个能让你温柔的人一定给了你极大的爱；一个能让你沉默的人呢，一定给了你极大的伤害；一个能让你暴走的人一定让你受尽了委屈。慢慢的你就会发现一个好的人生伴侣，他真的是可以减轻你人生当中一大半的危机。容颜是会衰老的财富呢也不是永恒的，只有一个人的本身他才能够真正带给你幸福。你要记住一句话，宁可不嫁也不要错嫁，宁可晚嫁也不可乱嫁，因为嫁错人比你不嫁人还要可怕。反正信不信由你你现在知不知道该怎么选了呢？现在正常人都变少了吗？来相亲的男生女生经常说现在找个正常人谈恋爱都非常的难。真的那么难吗？男生是这么说的现在的女生要么就挺渣的男朋友同时谈好几个，你也不知道人家到底把自己当哪个要么呢就是遇到很捞的天天跟你要这要那物质的不得了，跟他在谈恋爱太穷了根本谈不起，最后可能一句话不合适让你人财两空。要么呢就是遇到普信的天天觉得光棍3000万自己根本不愁嫁，得好好挑挑选选，各种 PUA 你打压你让你觉得自己什么都不如别人，什么都不行。还有慢热女明明就是不喜欢嘛说自己慢热，要男生的态度找到感觉才能确定关系，就不知道要谈到猴年马月了他才能有感觉。总之呢也等不起还有呢作女，谈个恋爱吧把男人当奴仆各种要情绪价值，各种宫廷式的伺候各种当跟班男人们还受得了吗那女生怎么说的呢也有不少怨言他们说现在抠门男是最不能接受的舍不得花钱拿不出态度，还要求女生跟他谈恋爱确定关系，怎么可能呢？什么都不想付出，就想得到结果了不播种还想收获呀，纯粹就是想白嫖嘛。谁又不是傻子好不好？还有那种凤凰男一毛不拔，还想跟女人蹭吃蹭喝动不动要搞个什么项目还让你投资给他花钱，一副想吃软饭的样子真可恨。还有一种巨婴男，可千万别碰上了，他可是给不了你什么情绪价值的，内心就是个小男孩，
情绪不能自理，生活也不能自理，最后给你扔个烂摊子让你收拾啊，谁受得了呀？最可怕的就是渣男了啊，那手段太高明了，话说的好听，事儿做的好看啊，钱呢也会给你不少花，但人家就是跟你玩玩啊，不会把你娶回家。最后呢，还有一种摆烂的啊，躺平了，你爱谁谁吧哈，人家就像爷一样的心态，不追求不讨好，你愿者上钩吧，这辈子啊不娶媳妇儿不生娃也能过得很潇洒，一言不合就冷暴力啊，懒得理你，佛系人生了啊。咱就说说啊，这世上还能有正常点的吗啊？我都替他们着急了，真的是挺难的。最近有个女生啊，她去参加了一个高端单身聚会局啊，在饭局上呢认识了一个坐在旁边的男士，两个人呢聊得很开心，互相敬酒，喝着喝着呢，这个女生啊就有点喝多了。到了大家快散场的时候呢，男士看到这个姑娘啊微醺的状态啊，就提出来送她回家。女孩这会儿呢半醉半醒的哈，就答应了。于是呢，男士就叫了辆车，带着姑娘啊离开了。这一上车呀，女孩就倒在后座上哈，没说几句话呀就睡过去了。问她住哪儿呢也没说啊，叫也叫不醒。男士这下心情啊就有点复杂了哈，不知该怎么做比较好，想想也不知道她住哪儿，大晚上的也不能就在车里等着，送哪儿去都不合适。于是呢，他就自作主张了哈，让司机呢把车开到了自己家的楼下，在车里呢等了2多小时。这时候女孩啊突然就有动静了啊，原来是要吐啊。于是呢，男士就扶她下车啊。女生呢吐完了之后呢，就有点清醒了，发现这里是个很陌生的地方，也不是他家，就问男士这是哪儿。男士说啊，因为他刚才睡过去了不知道该去哪儿了，就把他拉到自己家楼下了。目前呢是半夜啊，快1点了。于是呢，男士就问姑娘啊，住得远不远？姑娘说啊，家住得挺远的，有点一脸茫然的表情。于是呢，男士就跟她说，要不就上我家凑合一晚得了啊，你睡卧室，我住客厅。女生听着呢也挺合理的，就点了点头同意了。于是两人呢就上了楼。女生洗漱完了之后呢，就在男生的卧室呢睡下了，男生呢也在客厅躺下了。可是啊，后面问题就来了啊，他俩各自睡了2个多小时之后啊，男生啊在客厅越睡越冷，然后就开始敲卧室的门哈，让女生给他开门哈。女生啊死活就不开，这两人啊就开始你一句我一句哈，就争执起来了。男士呢说自己睡客厅太冷了啊，想拿床被子出来。女生呢就死活就不开门啊，说男生想要耍流氓。大家来说一说哈，这件事情到底是谁处理的不好呢？